昨远东航空一班为桃园要飞去日本的飞行机下降了后，就雄雄庆宴。现场的这旅客拢是砸掉啊，大家人拢扫袂停。远航事后嘛发出声明来表示讲，当时是因为飞机的这个机械出问题，唔才会庆宴。目前已经来修理这架飞行机。本来迄天下晡2点就要飞这个飞行机嘛改到隔工才来飞。飞机内底规个冒烟散雾，人客扫无停，双手一直压嘛是无法度。远东航空4月初5，桃园飞新式的飞机，人客就翕到飞机内情形。即马看到有人赶紧向毯啊甲片啊黄咧，空服员赶紧送面巾，但是大家嘛是扫无停。日本的人客讲，坐远东航空飞新式的飞机降落了后，机舱内底熊熊写庆烟出来，大家拢咧扫。虽然唔知什么原因，但是安全降落就好。我判断大概有可能是有液压系统有渗油啦，因为液压是属于高压高温的情况下，如果它有渗出来，如果遇到冷空气，那就可能产生水汽，然后经由作浪系统、冷气空调系统就会渗出来。老资机技师是安尼讲，远东航空有发一个声明讲，飞机到新式机场，因为机械因素、空气系统速度流出来操作油，才有烟。飞机已经随去检查，原本下晡2点要飞回来，嘛改做第2天飞。庆宴的就是这台已经无咧生产的 MD-83型的飞机。意思讲，这款飞机已经20多年了。交通部去年就通过民用航空运输管理规则修正，确定2020年元旦开始，包含 MD 型的飞机，26年以上的飞机拢爱退休。有人感觉无安全，佮危险无环保，应该紧退休。降落是理论上是可以，没有问题。如果说这液压系泵不动，就靠全钢层拉它，硬拉就是硬拉它，所以说力量会比较大，就变2个正副驾驶可能要一起操作了。虽然操作油流出来，但是对安全上无影响。不离个冒烟散雾，人客是扫甲挡袂牢，嘛惊一个。民视新闻桃园报道。